咬它，咬它。One two， 就这样你悄悄的降临，我一步一步的靠近。一天。打不过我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有人。日本的山只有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